妾身就是要亲亲。嗯、你们俩商量的怎么样了？是谁休了谁呀、啊？你这个扑棱蛾子，赶紧把我们给放了！哼，你没有搞错吧？这放可是放不了喽，妾身必须要他留下来陪我，留下来陪我，留下来陪我。你做梦吧你！你才做梦！只有妾身这盛世容颜，才能配得上他。哼，你配把锁再配个钥匙，你都配不上他，你才配不上他呢！我现在就要摸他了，动动你试试！我要亲亲你，敢亲他，我撕烂你的嘴！啊！你敢碰他，我剁了你的手！啊！你敢看他，我挖你的七彩琉璃眼！哎呀，我好怕怕呀！啊！你以为我真怕你啊？还以为你在做什么法？结果就放了把生了锈的破剑，就想弄我？没门儿！我就是要，当着你的面，你还看他，把头转过去。你以为你可以对付我呀？当然可以啊！哼，可以的话，不妨试试。好啊，那我就试试，试试吧。妾身就是要亲亲。牙疼啊！牙疼？为什么会牙疼啊？你主人清白都快没了，你快给点力啊！铁龙牙，你就算头出血了，你给我忍着！牙能出血？我不管你牙有多疼，我就是要亲你！你看。叶宽，叶宽。